肘子，真漂亮啊！今天都是男大叔啊，我们男大叔上场。看看今天天气多好，阳光明媚呀。今天咋说呢，是个好日子。今天我们村子2个姐妹家都娶儿媳妇，我们姐几个去帮忙。看看姐妹们都来了，大锅都开始炖上了。我的天哪，开炸了，看不看着？这盒都炸出来了。这是啥呀？排骨，小鸡儿，肘子，真漂亮啊！今天都是男大叔啊，我们男大叔上场。漂不漂亮？看看今天5哥上灶了，干麻团呢？哎呀妈，这小鱼儿全摆上了，小凉碟，猪头焖的，猪耳朵，大厨开炒了。看看喜不喜庆，搭个红手巾，今天外边挺热，搭个红手巾，切个西瓜给姐妹们解解渴，给那个大师傅们上西瓜了。快造一个！看，开始上菜了，弟媳妇打头。今天是天喜儿，明天是正喜，正喜上我们无云。凉菜开始上，完了热菜开始炒，溜肉段。漂不漂亮？漂亮漂亮，扣肉漂亮。最后一个啊，最后一个菜了。今天的人可真不少，满满当当都坐满了，大家忙活了一早上，这回也能坐下来开始吃席了。这吃完席回家，我也没闲着，上园子摘了点老黄瓜回来，切好冻上过冬吃。又开始储存那个冬天晚的菜，那个豆角、柿子、茄啥都冻完了，最后就是冻点这黄瓜就完事儿了。今天的冬天的菜就冻完了。黄瓜冬天晚给它熬汤，打点鸡蛋也好吃，清香味儿。这一个黄瓜能熬2顿，太大了。老黄瓜你看上饭店还有炒老黄瓜那个菜还挺好吃的，你饭店做的。切点那个瘦肉，炒点老黄瓜。妈，这老大黄瓜太大了。老太还乐呢，说做大黄瓜。切片啊，切片，你不乐吃黄瓜汤吗？老太太不乐吃柿子汤，乐吃黄瓜汤。你说这个像小饺子似的，我感觉市场卖的小饺子都没有这个大，没有这个粗。这家伙老出息了。那天我整的豇豆角，有好多网友都说豇豆角给它焯一焯，晾干了，到时候炖肉、炖排骨都好吃。然后我就那个也焯了一些，晾干了。那完了就是一大堆，完了晾干了就剩一小溜。但是我感觉等到吃的时候，它也会出去，一泡它也会还长回来的。做完了进屋洗一洗，给它切切。完了拌点盐卤，完了装袋里就可以了，到冬天就可以吃了。这里还有几个，取下这么大一堆。现在我就把这个黄瓜给它洗了，我给这籽儿给它拿出来。这黄瓜是去饺子没大呀，有黄籽儿，要是不留的话，就这样开始给它倒给小鸡儿吃，小鸡儿也老爱吃。黄瓜瓤抠完了，现在就开始切不用太薄，稍微够多多的就行。这小块切完了，再给那个拿了，再切就完事儿了。切完了，一装袋就完事儿。这出息，稍微撒点盐拌拌，装袋放进去完事儿。今天的工作就完事儿了。开始灌袋，给袋灌上，完了封上好就可以搁冰柜里。这样式的就给它正好一对一袋。这个塑料袋都是10分级，装的那个吃的东西也不会缺。这个袋放上，这个就不能抽气了，因为它有水，完了只能就是给它放上就好。很简单，4个。
呀，正好10包，放到冰柜里了，扁乎的，盖上。俩冰柜让我给装满了。看看，这是豆角，这是玉米浆，就是那个玉米产那个酱，这是玉米棒子，这是冻的柿子，这是豇豆角，满满的2大冰柜。有了这俩大冰柜的冻菜，冬天就不愁没菜吃，自己园子种点也够吃上一冬天。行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了，咱们下期再见。